好。起床喽！看这个这个小朋友，好。早安，兔兔。谁在叫？Ouch！ 吃饭吃早餐，坐飞机回台湾。哎，怎么有一个人在上面？看，刚刚穿鞋子穿嘛，就这样穿鞋子，这样穿，看谁没有穿鞋子。我怎么穿着拖鞋走？你有跳出场面。好吃，真好吃。我红的，还有我的。这里。这里。走，我们去公园散个步，再搭机场去。我在说什么？再搭计程车去机场。我要举手。好，过。来，用录的。哎呀！录起来。知道他怎么了。好，走，录一圈。小明，慢一点，让我看不到那些花。哦，好。你看，要看好。好，给你介绍。你看，好多花哦。好的。啊，好漂亮！很美，好。哦，还有摸摸它，好。很高。好，很高。这样子。哇哦！看爸爸。哦 ，right 嘛。看。要回去喽，今天好玩吗？今天逛什么最好玩？花园。哦，好，拜拜。嘿嘿，布布卡。啊，哦，布卡瑞娜。回去喽。逛街。今天的飞机。谁在叫看杠？姐姐拍背影就好了，也很美。好，要回去喽。34A。到了。对。你要喝什么？这个是苹果汁，要一份吗？不要。不用。哦，你要这个金卡比斯哦，卡多比斯。好啊。你要喝酒了是不是？不要。好，可以啊。Red。你要一个 Be Red 的，那个是清酒，要吗？不要。哦，不要，好，你喝苹果汁就好。叮咚。什么事？好像有人来喽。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眼睛要闭起来哦。准备要起飞喽。吃儿童餐。边还有写。
来吃餐了，好吃。没有睡觉。